住在房车上，我天天得洗碗。为了逃避这劳动，我必须得给自己弄个洗碗机，解放一下自己的双手。营地有洗衣机，但是呢，我们怕它不干净啊，所以这个洗衣机和烘干机也必须得解决。我装了一个洗衣机，这个下面是一个烘干机，这是个洗碗机。打开，很多人说这车能载重这么多吗？你又是洗衣机，又是洗碗机，又是烘干机的。这个呢，我当时做过特别仔细的计算啊，因为我不敢买滚筒的洗衣机和烘干机，因为那个机器太重，所以我买的呢，你看这就是咱海尔，对吧？就相当于国内的海尔叫什么呀？叫小神童还是什么？就是这个机器本身就很轻啊，下边是有轮的啊，很轻。这个烘干机呢，这个机身也不重啊。不像那个大滚筒那样重，而且都是110伏就可以用，所以房车的电是供得上的。那这个洗碗机呢，是原本是个台式的洗碗机，然后我把它给装在这个烘干机上面了啊，正好把这块地儿充分利用了。那它们这个第一呢是它们本身的重量呢，就是没有一般的想象的那么重，我都选的是相对比较轻的。第二呢，是我把它放在了车的最前面啊，因为我放在前面，第一呢，是我前面这拖车是个卡车，所以实际上大部分重量会压在这个卡车的这个拖钩上，对我这个 trailer 本身的重量的压力相对比较小，对它轮胎的压力。第二呢是，还有一个配重的原因，就是如果这个重心啊太靠后的话，这个 trailer 重心靠后的话，容易 sway， 就是容易摇摆，所以重心呢尽量在这个靠前会安全一点啊，我认为。这儿接水接电都特容易，因为它旁边就是卫生间，所以我那些水管啊，我就直接进了卫生间。你看这根黑管是那个洗衣机洗碗机的排水管啊，我就直接做了个这个管接到这个灰水箱了。其实我没有动水箱，因为这儿本来呢就是卫生间的这个水龙头，是下面本身就有这个排水管，对吧？然后我其实就从下边接了一下啊，从这个下面接了一下进来，然后这样洗衣机和这个洗碗机的水就有处排了，所以整个的这个还是我还是考虑了很久，这个车型呢正好比较适合我改装。这个门打开是这个储物空间，那边你看上面是这个洗碗机，下面是这烘干机，烘干机的烟道啊，这儿有一个洞，看到没有？跟下面通的啊，我做了充分的防水。那到了营地之后，如果它有额外的插头，我就会拿一根电线啊，从这儿穿下来，接上那个电，然后给这几个机器供电，至少要给这个烘干机和洗碗机供电，因为它俩耗电相对厉害，特别是烘干机。然后这样，我因为有这个洞呢，这个门可以关上，可以锁上，所以很安全。好，这个是这个烘干机的那个排风口。